闻大白话年度破关解任务，任务一，订阅新闻大白话的 YouTube 频道，并且开启小铃铛。任务二，小额月费加入新闻大白话的会员，用行动支持优质节目，让我们一起监督政府。朋友们午安，欢迎收看1500新闻大白话，我是主持人翟轩，邀请大家可以下载 TVBS 新闻网的 APP 来掌握最新的新闻消息。我们马上来欢迎一下这个阶段加入我们讨论的来宾，资深媒体人陈慧文，大家平安，还有民众党发言人杨宝珍。翟轩好，大家好。好，继续来看哦，这个林秉枢神通广大，现在政商界都跟他扯上了边啊，政商一把照出事，大家通通都不熟。林秉枢这个攀附政商陆陆续续曝光啊，今天非常精彩一系列的报道，包含了他扮演大亨请客骗合照一个动作，站在中间坐在中间的这个主角 C 位啊，让这个四个大咖立委全部都成了配角，包含了谁？范云啊、郭国文啊、钟嘉宾啊、邱成远，通通都是他的座上宾嘛。那事实上也不是这样子啊，他好像不知道怎么就去参与了这一场聚会。另外啊，张忠谋也证实说林秉枢的确找过张淑芬呐、啊，这张合照昨天被大家看到的时候是说，哎呀，你应该又是去蹭吧，应该只是去找人家名人合照吧。没想到张忠谋真的证实认识啊，还有这个黑色的豆腐头里面的百官行述啊，分门别类归纳了政商的一些对话以及截图的过程啊，甚至还呛说，哎，你翁茂中啊，那个富商啊，你28本用纸本来记太逊了啦，像我这样子数位化的管理，这才叫做厉害啊。所以其实我们看到现在大家，当然事情爆发之后这些都是往事啊，现在要赶紧切割啊。所以包含了梁文杰他po文啊，他是说，哎呀，其实啊，这个小段啊跟这个林秉枢也不熟啦，然后还提出两点证明啊，就说啊，是在这个林母的功绩上面啊，他只是把这个段宜康的顺序啊排在这些大老板这些之前啊，而你是看到大家都叫他段宜康叫小段啊，但是林秉枢称呼他老大嘛，证明他们根本就不熟啊。这8点的发文啊，后来又赶快删文了，然后被大家想说，哎，你怎么删文啊，就引发了 PPT 讨论，他又赶快又再 po 回来啊。然后梁文杰也是装不熟啊，如果怎么样的不熟啊，不熟到都还知道人家的身高是173公分啊，一般不熟的人我哪会知道他身高是什么，是多少几公分，又不是名人会写在维基百科上面写身高，或者是说像艺人身高体重会写在那边，所以很奇怪哦。那这边我们看到这个《镜周刊》今天在讲说啊，林秉枢恶魔暴行曝光啊，把高嘉瑜暴打，眼眶淤血，有19秒的一段影片哦。其实看到高嘉瑜奄奄一息的，气若游丝的躺在床上，左手上面还有明显的长条形的血痕哦，明显处于神志不清的状态啊。他当时被林秉枢逼迫回答，所以这个画面看起来相当的惊悚。那今天大家又看到这个高嘉瑜哦，高嘉瑜这几天态度蛮低调的，我们现在听一下他怎么说。我要加油啊！新闻到底要报多久？好慢哦。最近心情可不可以到这礼拜就不要再报？我们也希望。真的很无聊啊。早上会咨询的。你还没有剪。对啊，连续了3天，其实哦，包含了高嘉瑜去到公投的场子，包含了高嘉瑜去到了这一个立法院，以及今天早上他已经连续几天好像态度都转趋了低调，所以他希望说这件事情是不是就到此为止呢？还是说现在因为这个火啊越烧越旺，所以他说不要再爆了，因为越讲恐怕对民进党越不利啊。所以现在啊，高嘉瑜的态度也是一个关键，大家看出来，哎，是不是背后民进党的力量已经来了，所以我们看到现在有蛮多的一些评论出来了。民进党，你真的这么好骗吗？真的这样一个人跟你们装熟磨人，你们就会这样子相信了他吗？还是说，其实你们只是在做切割？事发后，民进党上下异口同声跟林秉枢说不熟，他却做到了很熟的人都做不到的事。到底是林秉枢是骗子，还是民进党用自己的看走眼来骗百姓哦？看到季青漫画这样子啊，来
来形容这个网军乱象，政府严办啊，政府讲的是这样一套啊，但是另外一套是什么？花大钱在做文宣预算嘛，这讲的恐怕是好听啊，花大钱在养网军吗？这其实是人民真的想问的一句话。当下的政治啊，其实正是反映出来这个蔡政府就像是林秉枢演绎的谎言跟操控啊，他的争议这么的大，绿营现在不断的切割止血跟转移焦点，蔡政府强力宣传反宣传四大公投，然而在反莱猪、护藻礁、拼公投大选这三案，他已经扮演走回头路哦。其实他所有过去的宣示啊，都已经危及自己的政权，就像是这个林秉枢一样，一系变得可歌可泣啊。这就是现在大家看出来，林秉枢就像是蔡政权一样，这样子的操弄，这样子的玩弄，只是他发挥的更淋漓尽致而已啊。我们问一下辉文哥。早上的这个，你刚播那是昨天的，他今天早上这个，感谢馆长，好，因为馆长送了他一盒巧克力，2800元，嘿，我还没吃过这么贵的巧克力，馆长不用送我，我很胖啊，不用再送我了，所以他感谢馆长哈。那馆长他有讲，他说他是看高嘉瑜的面子才参加这个告别式，是林秉枢母亲的告别式，那为什么要看高嘉瑜的面子去？好，这馆长要划清界限，我不是跟林秉枢熟，我是跟高嘉瑜熟，那又不是高嘉瑜家里的人，你去干什么？而且这告别式是11月24号，距离高嘉瑜被打已经十几天，他11号被打，24号的告别式，所以我用这个告诉我们观众朋友，这个不是我们看到的表面这样。刚翟轩你讲的很多都是我们今天看到狗仔队的内容，是因为林秉枢他在2号的时候已经被裁定收到进监，今天是7号了，所以那资料哪里来？跑去看守所采访他吗？我跟各位解释，收押禁见是不能看报纸、不能看电视、也不能听收音机，叫禁见。禁止接见通信叫做禁见，只有律师可以去律见。律师接见叫律见。那律师律见他是不能说，我拿报纸给你看，大白话在讲你，不行。好，律师只能跟他讲说我们的攻防啊，要提出什么证物什么，你只能讲诉讼里面的东西。所以我觉得很奇怪啦，因为这个标题叫做《沉默之路》哈。因为我们做广播跟电视的很可怜，因为 NCC 是管不到《镜周刊》的，所以用叫成魔，他是不应该打人呐、啊，这打人当然是犯法，非常糟糕。那有到这个地步吗？干嘛需要给人讲猎物高级的逮捕了？你是魔，他不就是一个想要攀龙附凤的人而已吗？就是去巴结那些立委，找立委出来。你说翟轩，你说那个 C 位。我们讲吃饭，然后那种下回书，哪个位置要付钱？你告诉我，中间的人要付钱，你坐在那个圆桌面对那个门口的人要付钱，那个是主位。啊，你叫我请客，请这四个，我搞不来嘞。你拜托我，请我不来，我请你们立委，你们四个赚的都比他多，你叫他请，立马好了。所以我也不觉得跟那些人有什么那个哈。这个啊，是这个台积电董事长夫人的照片，你看他写什么？我放大给大家看，这是他跟张淑芬女士的合照，林秉枢的脸书，他是翻摄林秉枢的脸书嘛，对不对？就是林秉枢炫耀嘛，我跟张忠谋夫人合照，自抬身价嘛，啊，行检开后骗很多小妹妹很有用，因为我在张淑芬何许人也，你能跟他合照，是对不对？哦，这段，但是翟轩后面来的哈，来你看，刚刚讲说跟这四个立委上谁提供？读者提供，这是去年的饭局，不是今年的哦。去年吃的，谁会把照片放那么久？所以我要告诉观众朋友，你看大白话，我跟你讲实话，没有什么读者提供的。来来来，我们换下一张哈。这个画面比较，那有处理过了，好，没有很血腥，导播不要怕。这个是这个受虐影片的截图，你看，又读者提供。你刚刚来镜头，来，高嘉瑜拿着这个自白书哈，那当然是里面是骂马文玉的事情嘛哈。也读者提供，这位读者你这么厉害，赶快跟翟轩联络，你提供给我啊，提供给翟轩，提供给杨宝珍，你为什么都提供给镜周刊？哦，都全国只有一个媒体叫镜周刊，不要再演，那是假的嘛！你就观众朋友啊，文兄，这当然不会是有任何的读者提供，这个就是假的。那翟轩，我们看新闻，我们不要随着镜周刊，那谁会有这些东西？你除了第一张他跟张淑芬女士的这个合照是从脸书翻拍之外，对，大家都可以看得到嘛，因为你开地球大家都看得到。他去年的
谁的城府这么？我把去年什么郭国文啊、范云的这个合照、吃饭的照片留到现在，然后趁林秉枢被收押进，他们打高价鱼是绝对是犯法的。然后我这时候把照片丢出来，哇，他跟谁吃饭，跟谁合照，然后他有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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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百官行为，到底在干什么？嗯，好，你要去思考，就比如说哦，我们开始来谈什么一张 ATM 的明细表，我昨天不是在你节目谈的吗？是是，你有看到今天节奏官写的吗？对不对？对，我是幸好猜中了哈，这个不重要。你看哈，这个是豆腐头，好，就是那个备份充电的豆腐头，好，然后还有两只手机的照片，好。你看靳州刚写新北地检，新北检就是新北地检署提供，哎呦，这个不是还没找到吗？他找到的不是白色的吗？怎么会是黑色的呢？他先找到黑色要找白色，他是找到黑色要找白色，找不到。高嘉瑜说那个白色还找不到。你确定？嗯，如果你讲错怎么办？你要请大家喝咖啡，好好好还是鸡排？那个小辣，小辣哈，你不要切嘿。他怎么可能提供了在线？不是颜色的问题，啊，他怎么可能提供嘛？哎，这个在我们司法上，这是100%的关键证物哎。如果说他里面真的有什么资料的话，那他怎么可能提供给你？更好玩是这个哈，你刚刚讲百官行诉，这他有那个股票对话，大家不要看，因为这是旧的哈。然后这个什么备份的这个哈，它写叫示意图，为什么叫示意图？为什么要示意图？我觉得这个这对啊，不能提供嘛，要用示意的。这但是很奇怪啦，怎么可以这个样子？所以我翟轩了解我的意思，就是说我们看这不要一头栽进去，我们把高度垫高一点，然后用鸟看的角度来看，也许可以看得相对清楚一点。对，其实你可以看到这个绿营里面哦，是不是大家都很习惯搜证彼此哦，所以才会这样子。因为我刚刚听慧文哥这样一讲，一年前的合照在这时候冒出来，又是读者提供，绿营里面真的水这么深吗？但遇到状况的时候，还是我跟人相处之间，我要处处随时搜证，哎，以防这个人出什么状况的时候，我好顺利跟他赶快切割。哎，这样子水很深哎，深到说这个高嘉瑜是不是也受到一些压力？我现在要开始止血了，因为这把火已经快要烧向绿营最核心，现在他们最依赖的一种模式了呢。对，我觉得就像慧文哥刚刚讲，哪里来那么多读者，而且都可以找到那些非常关键的照片，这有点说不太过去。他应该可以叫做就是匿名的党内人士了。我觉得认真讲，应该是匿名党内人士，这样应该会比较。党内人士是你讲的，是民进党啊，哦？感觉啦，我不太确定哦。也不是国民党，是民进党。是，你要讲清楚。大家可以那个自己稍微想一下，因为我觉得读者讲读者有点有点怪怪的这样子。好，那我先跟大家讲一下，因为邱成员，我们的邱成员委员也在那张照片里，就是流弹伤到，哎，真的是躺枪，我真的不得不说。因为其实他有讲，他那个记者昨天很可爱，就是跟他讲说，委员，我这边有一张很特别的照片要跟你求证一下，是《镜周刊》的打卡，很特别。然后听到就觉得有点惊慌，想说特别什么东西，就有点惊慌。后来仔细一看，就发现这合照是什么时候的事情，他自己其实有点想不太起来。后来再仔细回想，那是当时2020年的时候，他们不分区立委刚选上的那个时候，然后他们揪的那。这个从郭国文的一个说法，他说当时是范云主揪那个饭局，然后范云跟郭国文，然后还有钟嘉宾，他们就是约着一起吃饭。那钟嘉宾呢，本来跟邱成远他们就是有认识，因为邱成远之前在从政以前他是越南台商，所以本来跟钟嘉宾就有认识，所以钟嘉宾又揪了邱成远。然后很有趣的地方就来了，到底这个林秉枢是为何出现在那个饭局上呢？这个林秉枢呢，就突然就打电话，这么巧就打电话给郭国文了。郭国文就立刻想起说，之前他好像有曾经提过说他很欣赏范云的一些，你知道，很欣赏范云嘛？一切这么的巧，就是这么的巧。然后郭国文就觉得，你既然都打电话来了，范云也在我旁边，要不你就一起来这个饭局吧？就这样子促成了这一桌，你知道吗？所以。邱成员委员今天就说真的是很衰，他后来仔细回去看了一下，就想说我到底有没有跟这个林秉枢有联系过，都没有相关的讯息都没有，所以他就觉得
就有点莫名其妙的就被拍了这张照片，然后林秉枢还刚好在 C 位，有没有？是，对，所以我觉得有时候其实公众人物他跟别人的合照，说老实话真的还蛮难防的，因为很多人可能甚至我跟谁盛情难却要合照，对，因为你跟人家拒绝也没那么礼貌，那可是拍了以后你又不确定那个人过去是不是有做了一些什么事情，你也不确定他未来会不会犯错，然后反而又烧回到你自己身上，这很多事情其实真的很难讲，所以我觉得这个就真的没办法，他只能事后再去做一个澄清。那我们再讲到是就是这个这个梁文杰的部分，我觉得他也蛮特别，这个本来先删文嘛，然后后来隔天早上又重新 po 文，那有些人就想说你该不会是请示了一下你们家的老大，是不是这个段姓老大就是跟他请示一下说，哎，我到底可不可以发这篇文章，所以后来才又把他补发上去。是，那你说不熟，可是你却那么熟人家的身高到几公分，我觉得这个真的是有点奇怪。就是你照理讲，你不熟的人，你大概只会知道说，哎，我觉得他可能目测170左右，或是我觉得他大概175左右。就不熟，根本不会去谈身高。对，没有错。对，我就跟你不熟，我跟你聊什么身高？对，就很奇怪嘛。你就讲到这个内容，你就会觉得说，嗯，这没有道理啊，为什么你会这么熟悉？而且重点是他可以精确到那个数字173，个位数，哎，非常的不可思议。所以你说真的那么不熟吗？我觉得他如果这么厉害，他就去。一般我们不是目测嫌犯嘛，以后都是由他来目测就好，这么厉害一眼就可以看出来，对，交由他直接目测就可以算出来这样子。所以我觉得他这个说法，我说老实话，直到现在很多的绿营人士说跟他一点都不熟，我觉得真的是有点难令人相信。我们当然不是说只从合照去观察这件事情，而是他们当中可能过去有一些对话，他们 LINE 的对话，然后他们的彼此的一个称呼，彼此之间的称呼其实是非常的重要的，特别是老大老大那样叫，就是你跟我说他不熟，我也是觉得嗯，不熟的人你不会给人家随便这样乱叫老大的，所以我觉得他这样的说法其实不是那么的公允，然后也不是那么的可信。然后再来是刚刚翟轩有提到高嘉瑜他现在到底是不是有受到党内压力，我觉得一定会有，因为其实你仔细的去观察，我刚刚再仔细观察一下，就是蔡英文总统的脸书哦，最近想尽办法一定要谈公投，最近他就想尽办法想要把整个焦点就是聚焦在公投上，偏偏最近没有人想要理公投嘛，因为大家都在谈论高嘉瑜的事情，还有包括整个网军之乱整个现象这样子。但是你可以发觉到蔡政府还有民进党，他们现在是非常希望，包括他们的侧翼也在那边 push 嘛，就是哎，大家不要再聊这种八卦啦，这个简直被中国渗透啦，怎么可以聊这种事情呢？我们赶快把它拉回来公投。如果我们没有聚焦在公投上的话啊，中国来乱的啦，不可以，我们赶快聚焦回来。嗯，你就知道他们真的很慌张，他们超急的，急到所有人都要赶快切割，赶快把整个防火墙筑起来，然后再叫大家赶快赶快回来去关心公投。请问侧翼什么时候这么关心公投来着？不知道，这么侧翼这么注重国家大事这种公共政策议题，我觉得真的是非常的了不起啊！因为他们平常其实不是这样子，他们平常就是做打手嘛，就是打政敌嘛，什么时候那么关心公投？那肯定他们就是想要掩盖某些事实。我是不是说真的持续的这样挖下去不得了？昨天在节目中也有去提到，你看像这个什么林伟峰也好，范光浩也好，后续全部都是不了了之。你说这一次的网军事件，如果真的这样一连串这样子挖下去的话，整串肉粽拉出来，到底会挖出个什么东西来？特别是比方说像行政院，他们在那种大内宣上面的一些预算，有没有可能某部分有相关的一些关联？不知道，这可能要从立法院这边下去查。但说真的，你要去查出真相也没有那么容易，因为全部的资源都握在执政党的手里，他敢不敢公开，肯定是不敢的。所以我觉得其实高嘉瑜他现在肯定他有受到这方面的压力，那他就说啊，好啦，这礼拜可不可以这个案子就结束，这个新闻不要再报了。对，为什么？因为下周末就是公投了，所以结束在这周之后，下周是不是留一点点空间，一点点扩大，再给公投做一个讨论？所以他也是有点在示意，我觉得他应该是有受到一些压力。所以现在看起来整个民进党都是充满着最熟悉的陌生人，因为大家都不熟啊，他们重新定义了不熟啊。慧文哥你怎么看现在这个民进党哦，是不是已经就像是这个林秉枢，林秉枢就像是民进党的一个翻版，上上下下都充满着像这样子的人吗？你觉得这个刚刚宝珍提到公投，因为我跟宝珍报告一下，因为公投没有人要看，各台谈公投大家就转台，所以不可能谈公投。如果你要收视率那个的话，就去谈公投哈。翟轩，我刚去找了这个，你刚讲就翟轩讲的是对的，我发现我被骗了哈。那你要给我鸡排吗？小辣，这个是上个礼拜的，
上个礼拜《自由时报》就有了。对，因为我这个已经超出我的理解范围，因为这个其实是不能拍的。嗯，但我不晓得到底是剪还是紧哈。那这个《镜周刊》是写这个新北地检提供，那这个是犯了我们的大忌，包括让嫌犯开这种散步记者会。那个都是我们匪夷所思的事情，但我要跟大家讲，就是说它不是一般的家暴案哦。我解释给大家听，刚刚讲说高嘉瑜这个自白书哈，特别跟观众朋友报告，自白书是林炳书的这个错误的认知，因为自白是不能当唯一证据的。嗯哼，所以换句话，在我们社会新闻来讲，自白书是没有用的。你逼一个女生写自白书，说我是高嘉瑜，我怎样怎样，这到底我内容我都不想念，但这个没有意义啊！你到底博士班在念什么？这是干嘛？好，那所以林炳书他呛的是谁？这个自白书他呛是马文玉嘛，对不对？好，我们看这个之前的12月5号的这个记者会，这是马文玉，他那天记者会从头到尾骂的是谁？他骂的是段宜康啊。嗯。好，所以观众朋友你看哦，林炳书骂马文玉，马文玉骂段宜康，你有发现？高嘉瑜怎么不见了？你再看一遍，林炳书骂马文玉，马文玉骂段宜康，高嘉瑜怎么变夹心饼干？嗯。你们这几个男的在干嘛？他不是一般的，我们一般家暴案就是你打他，然后他受伤。前几天不是有个是，对对对，踹他那个有没有？对，脏话。嘿，脏话，那就照法律处理嘛。你第一，但当然他不是他亲生的儿子，但你也不能这样子啊。对，那就处理啊。那为什么高嘉瑜的家暴案是林炳书在骂马文玉，然后马文玉跳出来去骂段宜康，然后高嘉瑜反而变成边缘人了？嗯，所以他不是一般的家暴案，谁能够了解？这个林炳书这一年多以来的这些状况，谁最清楚？嗯，观众朋友，你从这个角度去想，你就会有答案。嗯，好，我们先休息一下，广告之后马上回来。